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天杰。我今天和小熊的一位队员来那个什么的打排位，对，有点像子。然后呢，我忘记换枪，靠背，靠腰，靠。等一下，先我不要，我不是第一个去死。我是等一下，我真的差点要死了。杀！那你啊，还是死了，最终还是挂了。由于见血，还是因为是被炸弹炸到的关系，所以就见血。喂，天降炎龙，炎龙不要当！看我的主机，等一下，不要！等一下，我刚刚怎么受伤的？感觉突然的受伤一下，等一下，又受伤了。别跟我讲有人开过哦，干爽 ！AWP 就是爽啊！会有 AWP 的男人就是屌。等下屁，等下。哦，我刚不是点击换枪了，怎么还是死了？还是挂了？靠背。女奶豆叶是吧？水梦女奶豆叶。让开！大哥，进仔，让我刀他一枪，你也不会有什么损失的。靠背，吓了我，不，挂了，我还是挂了。哦，被爆头，刚好捕捉到精彩的一部分。怎么会拖？但是我知道那个地方哦。不，别卡住！等一下，队友卡我了。这是所谓的雷友吗？刚刚应该是队友卡我吧？我这边都跳不过。干我好屌啊！2人杀。等一下。KO。挂了。2个人在这边 ，OK。加油！炸杀！挂。KO。等一下还是。偷反而被我杀，嫩。等一下，我队友怎么那么多，挂那么多？啊！我差点炸到 A 的呀，后面应该会有人。等一下，不要！哦，干，还是被追上去了。哎呀，我刚是被穿墙杀死了。好恨穿墙的人。我以为是我杀人，不是，6个却不是，37也很简单了。我的辅助，在他之前，尖。等一下乳沟，1杀9死，好屌哦！干和这个队友玩简直超爽了。所以今天要拍到这里了，所以大家下次再见喽，拜。